实在是太倒霉了。小鹏鹏兄弟俩外出溜达，不幸遭到打工豹伏击。为了救助落难的兄弟，另一只小油猪十分英勇，成功吸引打工豹的火力。而本想一箭双雕的打工豹，到头来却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耿耿于怀的打工豹，于是第二天在油猪家门口搞偷袭。这回打工豹变聪明了，他先将一只小油猪咬成重伤，紧接着再次对另一只下手。可怜的小鹏鹏还在拼命挣扎，但他根本没有逃脱的机会。随着小鹏鹏变得奄奄一息，突然打工豹又松开嘴巴。原来打工豹成功引出母油猪，直接将鹏鹏一家全部收拾掉。今天他真是赚大了。